招回去。哎、客官，您吃点什么？把你们这儿最好的酒菜，通通都给我拿上来。得嘞，您稍等。客官，您慢用。你等会儿。还有什么吩咐？嗯、你们这菜这么难吃，这肉嚼都嚼不动，怎么吃、啊？还有这酒，跟马尿似的，是人喝的吗？ 哪里来的破皮小子，敢在这儿耍无赖？哟，我花点银子买点乐子，与你何干？找死啊！ 全部都走光了，咱俩该好好算算账了。你，是不打算让我好好做生意了呀？生意，你这识人心魄的生意，今天便做到头了。 擅长伪装，但是它的味道还是挺容易分辨的。你才是妖呢，吓死我了！我不就说你两句坏话吗？要捅死我呀！刚才那妖幻化成你的模样袭击了我，还盗走了石珠。啊！活该！你不是厉害吗？着了妖的道了吧？国语妖师，你怎么不闻一闻啊？你不是很会闻妖气吗？先别吵了，这妖现在在哪儿？我怎么知道啊？ 我知道他在哪儿，当场我就弄死他！烧了我们这么多房子，还冒充我，差点被人捅死！都，你谁呀、啊？哦、啊，我是八宝镇赏金妖师赵欣桐。啊、这妖邪最近在九曲山一带犯下无数罪行，我就是为了捉拿他才来。他盗走了赤珠，尽快找到他。 没事吧？该死的东西！我的腰刚才差点被他给拍折了。什什什么腰啊？这是？我捉妖的。啊？大、啊、老爷，这究竟是什么妖？擅长模仿人的身形外貌，还看不出半点破绽。还有什么特征啊？双目赤红，善于火术，会生出分身。 那就是血举妖没错了，按修炼年月应该是妖魔级别。妖还分级别？那当然啦，一百年以下的是妖魔级，一百年至三百年之间的是妖尊级别，妖力更强，连国玉妖师都要御尊而退。妖魔级别的也不好对付啊，狡猾的很，不可轻视，必须刺激心脏，一击击中，方可将其彻底杀死。大老爷。 赤珠已经被抢走了，赤珠至阳至纯，一般的妖邪吃了之后还需要时间吸收，在此期间他还要吸取人的精华以补充体力，恐怕他现在还藏在这个村子里头，我们得抓紧时间了。如若赤珠被他彻底吸收，我们都不是他的对手。啊，赤珠原来这么厉害啊！那人吃了呢？会死。 人呢？史大婶王大夫。人到哪儿去了？我们再往前找找。 啊，我是虎子。阿、啊、婆，你听得见吗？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他们都被雪举妖给控制了，正被吸取精元呢。他们都是老弱病残，没什么精元的。我撞的，和你吸我呀！有种你出来吸我呀！就凭你们还敢回来？ 如今我已拿到赤珠，等我完全吸收，就把芙蓉城三大殿给灭，让这大陆从此再无妖师。口出狂言，呸！躲起来算什么东西？不对，这不是个东西，你是妖！你们做妖没尊严的吗？躲在后面，妖都觉得丢脸，你做夜壶都不配。住手！ 别伤害他们！他们已经被血菊妖控制了。他们是无辜的。 绝对不能让他吸收吃住哎，这是这,这样，我们分头去找雪女妖的真身，千万不要伤害这些村民啊。 狗子、嗯，恭喜你找到！了。了我看你们能救得了谁？ 这样会伤到他的，清醒一点，他已经不是狗子了，这样会伤到他的。你再不动手，所有人都会陪葬的。哎哎、快取珠啊！快取。 啊，狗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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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胡子哥，对不起、啊，狗子，你说话呀，狗子，不要嫌自己命长，乖乖把赤珠交出来。 否则，你就会跟他们一样的下场。 狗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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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狗子是你，是你害死我的孩子，狗子，狗子，你是看着这狗子长大，他从小就跟着你，你怎能下？ 死毒手！你别放肆！婶婶，你冷静点。虎子他刚刚除了血菊，要救了大家。是他害死我的孩子，是他害死我的孩子！你还我孩子！狗子不是他杀死。 恐怕，我们昨天碰到狗子的时候，他就已经遭血就要毒手了。你你都是你，是你把赤柱带到村子里带来的灾祸，害死了我娘子，是你害的。打死你,你！打死你大！打 都是你，都是你害的，都是你害的！再是因为你,你,你，住手！ 该怎么办？这是锁元咒，唯有此咒将这小子体内元神封住，才能暂且免遭赤足反噬。那他现在就算是脱险了？这小子也算是。 跟奇才了，一般人吞了赤珠，那立刻会被反噬暴毙。他不仅体内力量猛增，而且还能够撑到这会儿，真是罕见。不过师傅这个法儿啊，也只能维持几日。如若不赶紧把赤珠取出啊，恐怕这小子必然会被其吸进精元，暴裂而亡啊。那如何取出？二位可有办法？ 附近八宝镇有位精通法宝奇术的前辈，或许会有办法。可是一枚，我家就在八宝镇。不行，如今明海之事已经不得拖延，我们再绕到八宝镇，恐怕会延误大事。但是人命关天，从此地出发到八宝镇半日即可到达，取出应该用不了多长时间，不会耽误你们正事儿。 嘉轩你意下如何呀？行，最多逗留三日，三日之后无论情况如何，我都要带着吃住返回都城。那就这么定了。哎呀，这一晚上、啊、把我这把老骨头折腾的都快散了架了，我要休别，片刻了。<laughs>